加油。开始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热血阿杰黄世杰，非常感谢各位收看热血频道。今天再度邀请到我们的美女来宾瑞贝卡小姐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你知道上一集她的表现真的是让我们非常的满意，完全把一个人吃东西浪费的样貌展现出来了。但是今天呢，她想要再度挑战。今天再度挑战的是，今天只剩下两个食材。一个就是上次介绍的泰国蟋蟀虾味鲜，这个包装你看到就知道，这是可以在泰国的便利商店就买到的昆虫食物。第二个就是我个人力推的蝗虫甘露煮，就是用糖还有酱油慢慢熬煮蝗虫而成，这是在日本内陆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不临海的这种地方，他们特别把它做来取代动物性蛋白质的。那今天你选哪一罐？多吉。这个，你不是想吃这个吗？啊，你说这个你要留着啊，很宝贵、啊。只要女生跟我开口，我都没有办法。虽然宝贵，我还是觉得应该让你了解一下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来开蝗虫甘露。真的吗？谢谢阿姐。这个是原田商店甘露煮，砂糖、酱油、小麦。我们让观众知道这一罐要台币多少？这台币一罐大概150左右，这样小小一罐，比猫饲料还贵。用猫饲料类比好像是一个方法，大概一罐高级50几块，高级的猫饲料煮10罐，一罐要100块，大概这个价格，最贵就100。所以其实我们要非常珍贵这样的食物。来，这个我们等一下用手拿掉，因为它没有水。好，那我才瑞米卡又吐掉了怎么办？这吐掉就太浪费了，这吐掉就把它推下去好不好？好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在镜头先转一下，后面是多么可怕一件事。这可以直接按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来，开了开了开了，好，开了。你先闻看，香甜的味道，甜的，嗯。各位看，熟的蝗虫甘露煮，为什么？我不要去想象它是什么就好，我就觉得它甜甜的就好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这一支，我饼干准备好了。没有，你这个一定要直接，你相信我。你不要这样子拿，好不好？我就是自己会。好好吃哦！我那个好想吃哦，那个超级好吃。已经发疯了，我觉得我应该先跳下去好了。好吃哦。哎呀，小心！我怕掉下去把你衣服染色了，因为它是酱油。那我先放着。你放着。嗯，好的，我们就把它想象是洛神干之类的东西嘛。洛神。好。口感怎么样？味道不错吧？很像在吃虾米。是不是味道好多了？嗯，味道好多啊，不像上一集那么噁爛。那我们这些吃的男生不就都噁爛？啊，你们为了壮阳啊，没办法。我不想养颜美容，我无所谓。再来看，你看，一只接一只就是这样。这个我要特别提，日本哈，各位知道它其实是一个岛，一个怎么样长形的国家，所以它有很多地方是临海的，但是长野县这些地方他们是包在中间的，不临海。临海的这些地区，他们可以靠海鲜来补充动物性蛋白质。那在内陆的怎么办？他们就在农闲时刻抓蝗虫，把这些东西呢用酱油跟糖熬煮，然后因为你知道用糖煮很甜的东西，它就可以长期存放，用这种方式拿来配饭啊，你了解不？很下饭，大推。再来看。哎，汪平啊，只有胎子吃。以后就是如果有讨厌的男生要跟我约会，我就带这个去吃给他看。班班交给你。哎，我要从镜头外。这真的很好吃哎！哎呦，掉脚了，赶快捡起来吃掉啊！浪费食物。没有没有，我们要哎，你们两个不要真的捡。我们要以王美视角。王美。哇，那个在上镜，太好吃了。好吃，人家蚂蚁都来了。嗯，很好吃啊。嗯。强哥，给你，最后加呀。不，这你不能黑呢，我们是韩国黑呀。再赞。真好吃，真的好吃，他吃了，他吃了。我吃第四只。老师，多吃一点。哦，这怎么停得下来？这个拿来配酒超棒，例如阿瓜来。哦，这好像海带那种甘露煮那种。真的，真的，有那个味道。哦，这150值得，这我绝对会买。我看脚还在哦，这没有骗你们哦，脚真的还在哦。真的是蝗虫煮的。嗯。哇。你这边不要过来。是什么？蝗虫啊。蝗虫就是类蟋蟀的东西，我看起来它有 bug 就是。谢谢啦。各位，欲罢不能，欲罢不能。真的，刚刚吃都没感觉。
我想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我在十年前，在一个单位跟很多人分享我到泰国的见闻录，然后那一天有很多顽童的朋友来。那重点是什么？重点是那天我放了一段影片，那段影片是我们在泰国的清迈。然后呢，我的朋友他准备了一盘很特别的食物给我们当早餐，有一种大兜虫叫做黄五角兜。五角兜虫，它在泰国的产季最主要是秋天。那其实秋天的时候，我发觉他们抓了很多起来，大只的他们做成标本卖，那小只的收到后面去，我也不知道他们要做什么。到隔天早上我才知道，那个是他们的季节性食材。五角兜他们把刺鞘剪掉，六只脚剪掉以后油炸，然后呢，让你沾鱼露，吃起来酥酥的，像什么？像我们很喜欢吃的软壳蟹一样。我想这是每一个国家每一个地区的人民在利用环境最好的方法。五角兜在顽虫的朋友来看，它是很棒的甲虫啊，我想养啊。但是在这一些产地，只要森林环境好，它是最棒的食物。所以各位不要再用异样眼光来看我们食用昆虫这件事情。请说好不好吃？好吃。那你要不要去吃五角兜？会甜甜的吗？哦，它那个吃起来沾鱼露酸酸臭臭的。那不要，我只吃甜甜的。再吃一个，争一块来，占了屋啊！哎，这真的很好吃，这个好吃，真的太好吃了。老师给你提一本本呢，这亏也无吃完无菜，今天真的欲罢不能呢。的下酒，真的很好吃。你要留给我拍照。好，来，好，我们请瑞贝卡小姐到旁边拍照。拜拜。谢谢大家，如果各位喜欢我的影片，很欢迎各位订阅我们的乐喜阿杰频道，也希望各位给我支持。9月3号《昆虫上菜》这本书即将上市，由天下文化出版，谢谢大家。可是这件事情其实我不觉得他会哎，开呀开呀，开了啦我这边摆 pose 拜拜